如果你的预算有限，想要找一款最便宜的 gaming laptop， 那么你要看这一款笔电了。这款笔电呢，我觉得是最值得购买的 gaming laptop 之一，主要是价格很到位。我们看下去吧。Hey guys, my name is Min。今天我们看的笔电呢是来自 Lenovo。我知道大家对这个品牌呢可能会有一点不好的印象，但是有些事情呢是会改变的。人家以前做的不好，不代表他现在不行。先订阅关注我，我的频道呢是分享一些科技内容，主要是提供我个人的意见和购买指南，让你们去做选择。所以你订阅了吗？欢迎收看虚拟开箱。今天我们来看的就是 IdeaPad Gaming 3， 这一次不是 3i， 所以代表着什么呢？它的 processor 是 AMD 的 ，Oh my god， AMD，Yes。Before that， 我们先来看它的外观吧。外观，老实说，整体看上去呢，没有到很吸引人，但是我觉得不会丑，所以样子蛮耐看的。尤其是它这个蓝色的话，哇，我觉得是不错的。我们看的 A 面，哇，简约，可以看到一个 Lenovo 的 logo 在左侧 ，nice。然后呢，它的表面是这一个形状的，机身是菱角的设计，所以在 B 面的屏幕呢是可以看到上方的左右两侧呢是切下来的，和 Acer Nitro 5呢很像。然后下巴依然是厚厚的，另外3个边框呢都算 OK， 大约是6mm。屏占比看过去我觉得 OK 吧。电脑可以单手开合 ，nice。屏幕是15.6寸的 Full HD IPS 的 panel 防眩光，250尼特，重点是有120Hz， 不过你要60Hz 也是有的。毫不犹豫 ，Gaming Laptop 当然是选择120Hz， 这样子呢才会有更好的游戏体验。在设备表现呢，就是有63%的 sRGB、45%的 NTSC 和47%的 Adobe RGB， 所以是属于低色域的屏幕。对于要求的调色工作需求来说呢，颜色准确度呢确实不够用。亮度最高可以高达250尼特，不过它还可以再高。屏幕正上方呢也是有一个 webcam， 表现不同，不过是有一个非常好的功能，就是你可以手动关闭这个摄像头，保护你的隐私。键盘是全尺寸的，有 numpad， 没有 RGB 的背光，只是单色的蓝背光，我觉得 OK 吧。虽然少了那种炫的感觉，不过这个看起来会比较低调一些。骨爪式的键盘打字的手感很不错，键程是 1.5mm， 不过对游戏来说呢，肯定会没有那么好的。不过相比 Acer Nitro 5的扶贫式键盘呢，两者其实都会有一点不同的体验。在 Touchpad 体验呢，也是普普通通。漆面是雾面塑料的材质，所以很容易沾指纹，需要时常去清理，不过是很容易清理的，所以不必担心。处理器是搭载 Ryzen 5 4000H 6核心8线程的处理器，这个处理器的表现我不必再多说，性能很棒，但是待会我们再看看它的性能发挥如何。显卡是配备 GTX 1650或者也有 GTX 1650 Ti 的选项，其实这两个显卡的性能 Ti 可能只提升了18%左右，数据方面是有提升的，但是用起来我觉得都差不多吧。如果价格相差不多 Ti 的可以选，如果有一定的差别就不需要吧。储存是给到了540GB 的 M.2 PCIe NVMe 的 SSD， 它有多一个 M.2 的 slot， 你可以用来升级。不过它的 size 呢是小的，所以升级的时候要注意一下。它有一个2.5寸的位置，你可以放 SSD 或者 HDD 都可以的，很不错。RAM 给到了8GB 的 DDR4， 提供多一个 RAM slot， 你也是可以升级 ，nice。I/O 接口。接下来呢就是 I/O 接口，左侧有个电源接口 RJ15 的 Ethernet、HDMI 2.0、USB-A 3.2 的 Gen 1、USB-C 3.2 的 Gen 1， 没有 Thunderbolt 和一个 Audio Jack。在右侧呢就有一个 USB-A 的3.2 Gen 1，没有 SD 卡 Reader 诶，不过它在右侧呢便是有一个排气孔的，所以那边它是放一个接口而已。续航。电池是有45瓦的电量，根据网上的资料呢，普通使用率的网页看视频可以6个小时的续航。其实我不知道是怎样测试出来的，因为我印象中 Gaming Laptop 很难做到那么长的续航的，除非你调省电模式之类的。所以你用来玩游戏开箱的来说呢，以我估计大约1到2个小时而已，重量是2.2kg，OK 吧？WiFi 5和蓝牙5.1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聊它的性能释放。我们就用差不多等级的 Acer Nitro 5和 Asus TUF A15。因为 Acer Nitro 5没有 GTX 1650 Ti 的版本，所以是用 GTX 1650的。它们整体的平均其实我觉得差别不大，偶尔 IdeaPad 呢会超越它们。在跑分来说呢，就相差那几分而已。在温度表现呢，它也是很正常，虽然可能会比 Acer Nitro 5弱一点点，但是不会像 A15 一样糟糕，所以是不错的。最后最关键的价格。在影片开始呢，我就说它是最值得购买的低价格 Gaming Laptop。如果你选择全部最低配 Ryzen 5 4000H 8GB 60Hz 屏幕 GTX 150等等的，价格就连3000块也不到。不过不同的价格呢，它的价格会一直有变化。
所以呢，我就给你看看它高低配置的价格相差多少。Ryzen 5和 Ryzen 7相差了2200。Ryzen 5和 Ryzen 7呢相差了220，我觉得有钱可以直接上。如果要加多一条8GB 呢，变16GB 要多150块，价格很合理。120Hz 的屏幕呢，加多90块，去罢了。GTX 1050 Ti 的选配要加多250，可以考虑，不选也没有关系。可能是很抢手的关系，我在拉扎达呢看到最低的配置也需要3099，不过我告诉你绝对值得。比起 A3 Ultra 5呢相同的配置，就算你选择 Ryzen 7 480H 和 GTX 1050 Ti 的价格也只在3699，我觉得很 OK， 可以买。所以购买链接呢放在影片底下，不客气哦。买的时候呢，记得要确认一下那个配置，因为我看到有很多资料变来变去，所以要注意一下哦。在Lenovo的笔电里呢，还有一款其实我也是觉得不错的，就是 Region 5。我觉得那个我会更加的喜欢。如果你们想看的虚拟开箱的话呢，记得留言告诉我。总结，所以总结来说呢 ，iDepend Gaming 3 AMD 的版本真的香，不到3000块就可以选配到如此好的配置。我觉得budget来说呢，真的没得比。目前看过最性价比的就是它。那么还有哪一款更性价比的 laptop 可以与它堪比呢？之后我们就期待吧。如果你们觉得这部影片对你们有点帮助，记得点赞、订阅我的频道、关注更多的科技内容。今后会有虚拟开箱分享个人建议提供购买指南，尤其是电脑。当然，除了别的开箱呢，我会常去做有用有趣的产品开箱，所有的厂商干爹都可以找我 email 在这里呀。有任何疑问呢，欢迎留言告诉我，我尽量方便的去回复你们。不过不是每个都可以马上回复啊，所以可以 follow 我的 IG 哦，在我的 IG 呢也会分享一些科技内容、科普知识，所以一定要去 follow。最后呢，分享这部影片给你的家人和朋友。你好，我是Min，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。